Hello，各位好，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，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，再打开旁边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有新影片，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也帮我按个赞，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。谢谢大家，我们现在正式开始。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谈一个比较沉重，但我们每个人都必须去理性面对的事件——1219台北攻击事件。那我希望这一支内容的目标不是要制造大家的恐慌，其实正好相反，我是希望透过最完整的拆解、最冷静的重建，让我们能用知识去取代恐惧，用万全的准备来取代那种无助的感觉。OK， 那今天我们会分成5个部分来深入探讨。首先，我们会巨细靡遗地重建攻击发生的完整时间轴。接着，我们会来分析一下嫌犯的犯案计划，看看这起事件的预谋程度到底有多深。再来第3部分，我们会检视警方和民众在当下的反应，哪些地方做得好，哪些地方值得我们思考。第4部分也是最关键的，我们会提供在类似危机中你个人可以如何自保的实用策略。最后，我们会做个总结。好，那我们就把时间直接拉回到12月19号的傍晚，也就是通勤的尖峰时刻。在短短30分钟之内，台北市从交通枢纽的台北车站一路到热闹的中山商圈，可以说是经历了一场前所未有的恐惧。你看整个事件的轮廓大概是这样：从傍晚5点半在台北车站 M7 出口开始，嫌犯一路移动到中山站商圈，最后在6点钟在诚品南西店的顶楼结束。整个过程真的非常非常迅速，而且你看这些地点全都是人潮最密集的地方，对吧？一切的起点就在台北车站连接捷运跟地下街的 M7 出口，当时正是下班的尖峰时间，人来人往。一名身穿黑衣、头戴防毒面具的男子，也就是嫌犯张文，就这么突然出现，开始朝着人群投掷烟雾弹。根据监视器画面，他看起来非常冷静哦。他就在那个走廊通道上，从一个置物箱里面拿出一颗一颗的烟雾弹，点燃之后就随地乱丢，总共丢了5、6颗。整个地下街瞬间就被浓浓的白烟给笼罩，火灾警报器也大响，所以大家第一个反应都以为是失火了，场面可以说是陷入了极度的混乱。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现场的尖叫声此起彼落，当时有目击者就不断大喊，要大家赶快跑，不要再往烟雾的方向走。在一个密闭的地下空间，突然出现浓烟跟那种刺鼻的味道，那种未知的恐慌感真的是非常真实的。但就在这片混乱当中，出现了一位真正的英雄，一名57岁的余姓男子。他看到嫌犯的举动，他没有选择逃跑而是非常勇敢地上前，试图去制止他。但不幸的是，嫌犯居然拿出预藏的长刀，从背后攻击他，导致他重伤倒地，送医之后宣告不治。这是这起事件的第一位罹难者，但他的英勇行为很可能阻止了一场更严重的纵火，甚至是爆炸事件。在台北车站制造混乱之后，嫌犯并没有停下脚步，他沿着地下街一路逃窜到了下一个人口稠密的地区——中山站商圈。而这个时候，他的攻击模式也从制造恐慌升级成了无差别的暴力。这一点其实是最让人不寒而栗的地方。根据报道，一名机车骑士他只是在停等红绿灯的时候跟嫌犯对上眼，就只是这么一个瞬间，嫌犯就直接冲上前，用长刀刺向他的喉咙。这完全是随机的、无预警的攻击，也造成了第2位无辜民众的死亡。接着，嫌犯就直接冲进了旁边的诚品南西店。我们继续看下去，在嫌犯坠楼身亡之后，警方就开始调查他的背景跟动机。很快地，他们就发现，这完全不是一场临时起意的失控行为，而是一场经过缜密规划的恐怖剧本。重点来了，所有的线索都藏在他的一台平板电脑里面。警方破解了他的平板之后，发现了一份让人毛骨悚然的犯案计划书，里面用表格详细记载了整个流程，时间、地点都规划得一清二楚。他计划先在北车跟中山站用烟雾弹引发骚乱，然后再用刀砍人。更可怕的是什么？他原本的计划是要在冲进诚品之后进行逐城攻击，但因为当时警方已经迅速赶到，而且从后方追赶，他才放弃这个计划，直接逃往顶楼。这也显示他其实有在研究甚至模仿过去郑捷的犯案手法。
简单整理一下嫌犯的背景，他27岁，叫张文，之前做过保全，但犯案的时候是无业状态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他不是临时来台北犯案，而是在今年1月，也就是将近1年前，就已经在台北车站附近租了房子。警方在他租屋处也发现了大量制作土制爆裂物的工具，这一切的一切都指向这是一场长达数月甚至1年的长期预谋。发生了这么重大的事件，大家一定很关心我们的社会安全网、我们的警力，还有我们一般民众在当下的反应到底是什么？做得好的地方在哪？有没有可以检讨的地方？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，我们来客观的分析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很清楚的对比，在官方应对上，警方的反应其实是相当迅速的，从北车第一时间获报就开始追捕。到了成品，也立刻跟百货保全合作，从1楼一路追到顶楼，成功把嫌犯围堵住，避免了他在百货内造成更大规模的伤亡。那在民众这边呢，我们也看到了人性光辉的一面。除了前面提到的于先生，成品的柜姐们在极度恐惧之下，还不忘引导顾客躲到仓库。北车旁边的星巴克店员更是机警的马上拉下铁门，保护了店内所有人的安全。这些都是在危机时刻非常了不起的反应。从这个时间轴来看会更清楚，从17:30事发到18时嫌犯坠楼，整个围捕行动在30分钟内就结束了。这30分钟对现场的人来说当然是度秒如年，但从危机处理的角度来看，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在人潮如此复杂的环境中，阻止一个移动中的攻击者，这真的要归功于警方跟民间保全的合作与效力。好了，分析完事件本身，我们要进入最实际也跟你我最有关系的部分了。看完这些新闻，很多人心里都会有一个问题：如果万一下一次我遇到了类似的状况，我该怎么办？我又不是警察，我也没有受过训练，我能做什么？大家都知道，遇到危险，第一反应就是跑，对吧？但就像这次事件，有时候你可能在捷运上，在百货公司里面，或者你跟家人在一起，你没办法马上跑开。当逃跑这个黄金准则行不通的时候，你还有什么选择？这里我想分享一个我觉得很棒的自卫观念，叫做生存的层级法则。它把你的选择分成4个等级。黄金准则永远都是跑，尽可能制造距离。如果跑不掉，就进入白银准则，找屏障，用一扇门、一张桌子、一辆车，任何坚固的东西把自己跟攻击者隔开。如果连屏障都找不到，那就退到青铜准则，找一个临时的盾牌。如果真的什么都没有，你被逼到绝境了，才使用最后的手段，用自己的身体格挡。什么是临时盾牌？其实就是你身边随手可得的东西。你的后背包、公事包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盾牌。你把外套脱下来，紧紧地缠在你的前臂上，也能抵挡一些伤害。如果在室内，椅子、灭火器都是绝佳的工具。特别是灭火器，它不只是盾牌，更是武器。你可以朝对方脸上喷，制造逃跑的机会。甚至你的皮带抽出来，也能作为一个创造距离的简易工具。重点是，利用这些东西的目的，是为了帮你争取时间，回到白银或黄金准则，也就是找到屏障或逃跑，而不是要你待在原地跟他搏斗啦。最后，我们来谈谈那个你最不希望用上，但必须知道的最后手段 ——X 型格挡。当攻击者已经近在眼前，你什么工具都没有，你必须接受你可能会被划伤，但目标是避免被刺中要害。动作很简单，双手前臂在胸前交叉成一个 X 型，记住手掌要朝向自己，这样才能保护你手腕的动脉。身体重心要往后，尽可能拉开你身体躯干跟刀的距离。这是一个保命的动作，不是打赢的动作。它的唯一目的就是撑过最初的几秒钟，让你寻找机会升级回青铜、白银，甚至是黄金准则。好的，分析了这么多，我们来到了最后的总结。这起不幸的事件带给我们整个社会非常沉痛的教训，但我们也必须从中学习，才能变得更强大，更懂得如何保护自己还有身边的人。简单整理一下，这起事件告诉我们几件重要的事。第一，随机攻击是可能经过长期预谋的，所以保持对周遭环境的警觉性，也就是所谓的情境意识，随时注意身边有没有异常的人事物，这真的非常重要。第二，我们看到了普通人的勇气有多么强大，一个勇敢的举动真的可以改变局势。
第三，官方与民间的合作在危机处理中扮演了关键角色。最后，学会跑、找壁上、用盾牌这些基本原则，不是要你变成英雄，而是让你在最坏的情况下能多一个保护自己的选择。最后，我想留给大家一个问题，一个超越个人层面的安全问题。除了学习如何应对危机，我们该如何从根本上建立一个更安全、更有韧性的社会？不只是有能力应对攻击，而是从教育、从心理健康、从社区连结，去打造一个能预防和消解这种极端暴力的环境。这是一个更宏大，但也更重要的课题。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，我们完整重建了1219攻击事件的时间轴，分析了嫌犯的预谋计划，检视了官方与民众的应对，并且提供了非常实用的生存层级法则。前面的内容就到这边，如果你觉得这一集有帮助，记得马上点赞、加订阅、加开启小铃铛，我们正在冲订阅，需要你的支持。我是阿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